道你额头的痒痒要不要去洗一下？不用不用，马上拿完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小夏，糟了，这个关了。我要找到你，不管南北东西。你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在干啥子呀？我知道一下。有人。面对疾风吧！哎呦我的妈！面对疾风吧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！我爱你，亲爱的姑娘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！哎呦我的妈！我拿你们打火石了你！呀，还这擦样啊！吓死我了！面对疾风吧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
哎呦，都玩了一天了，快喝杯牛奶休息一下。放旁边就行了，没点眼睛劲儿。哎呦，假的，弟弟。傻子才玩这东西。哎，好玩，好玩，好玩吧？哎，还有一杯，你去逗爸开心一下。爸，喝牛奶。没看我干嘛呢？一点眼力劲儿都没有。哎呦，哎呦！不，过分了啊！最没眼力劲儿的就是你。哎呦我的妈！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小朋友，哎呦我的妈！嗯。哎呦我的妈！这个披甲。是心动啊，糟糕也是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这不是大嘴吗？你别笑。想你了，恋爱给你个吧，还好吗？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搞错了，再来。现实中的踩凳子。家里有关，我们去一关，有时偶尔口头闲聊在家门外，独自打开机场，轻风之爱，说是非之外，这部小包放在那关人收起来。